那个船一样浮起来了，好，浮起来就可以了。这个如果要现吃的话，这要做生意了。这样你也可以拿起来，冷却的时候呢，可以放在冰箱，拜用的。要放在冰箱冷冻也可以，都不怕。好，这个还没有很熟。好，我们要吃了哦，那我们就再下去炸了，2次的炸了。你要开火啦，炸猪皮的啦。来，这样。那这个呢，一般呢要做什么形状你自己去做了。哦，我们一般用汤匙的，汤匙盐有啊，就可以了。泡是有开的，泡的时候有开的。有啊，小火烧。别的猪肉做简单，我觉得它里面。烧了大概8分。汤匙啊。好了。好，像你看，汤匙抹油啊就可以了。要什么汤匙啊？